邀新元老师。那我们再掌声一次吧。各位来宾，大家好。今仔日要为大家来演唱的这首歌诗，是2025年台湾文学奖台语创作新诗，得到第1名的李中清老师伊所写的诗，叫做《爱》。我来替伊谱曲，今仔日真欢喜，阮即个中港3月天的教师乐团，大家做阵来合奏演唱互大家听。我先为大家朗读一摆。爱，词李中清，曲陈洁明，无一定讲出嘴，彼款流动。真侪时阵，毋是考虑的问题。虽然无百面周全，嘛毋是逐摆拢看会出来。无一定叫会出名，每一款你是暗暝，每一届事项牵连，世情难散难散，忧闷大片大片，也无够无够永远，也无够无够永远，无够也搁有，搁有一直搁有，自然有一款流动要带头，要到下，毋知影是啥，有弯有弯，有得有还，会行会走，会飞天，有时阵地，烧烫烫，毋过无表情。必要的时嘛会坚强，嘛会选择开花，袂互世界连